重磅消息，就在昨天晚上，伊朗首都德黑兰东南方向35公里处的叫帕尔钦，传出巨大爆炸声，所有人都以为开战了。后来一看也不是开战呢，新闻也没报这咋回事。伊朗宣布进入1级战备状态，所有的防空系统也打开了，战争随时爆发。这在那写伊朗说的是伊朗的一个核设施突然爆炸了。我给你分析分析是咋回事。那核设施怎么能突然爆炸呢？它怎么就这么巧呢？在这个时候它就突然爆炸了呢？我就纳闷了。我告诉你，没准以色列已经动手了，炸你核设施去了，只是你现在内外交困，你新闻没报，说也没炸，这是有这么一个这一点。第二点就是以色列没空袭，是让摩萨德去炸的，有人间谍潜入了，直接给你崩了，给这个核设施啥的给炸了，就是这么回事。那只能这两样，那不可能说凑巧你在现在这个时候你核设施直接爆炸吗？怎么可能呢？哈梅内伊都吓懵了，这以色列特工干的，哈梅内伊吓懵了，腿肚子下直窜心，太难了，老神棍吧！你听我说，你实在不行就撒手吧。这是作为一个普通人来讲，我感觉都比你幸福多了。你这天天活得提心吊胆的，那他真出点啥事，那死的比谁都惨。你落到美国手里还行呢，或者是直接美国一个炸弹给炸死他也行了。落到人民手里，那死的可老惨了。你参考卡扎菲，所以说他的压力老大了，地保得老稳固了。